台长告诉你们，我们人与人为什么现在会变得这么的复杂，你们知道吗？因为在人的八识田中，就是意识当中，我们人就充满着自私啊。现在的人人人为自己，所以夫妻都不能相忍让啊。所以人人为自己，连自己生出来的孩子他都不能忍让，这就是人的私心已经到了你的心底里了。所以我们有佛性在心中，但是也有坏的种子也在心中啊。所以这个心，当你遇到善的时候，你的心中的善缘就起来了。当你遇到恶的时候，你心中的恶缘就起来了。所以恶种子，台长告诉你们，成长得非常快。我讲一个简单的道理告诉你们，现在的恶报速度那是过去几十倍啊。过去说君子报仇十年不晚，现在的人只要你骂他，他马上就骂还你，快得不得了。如果你打他，老婆马上就会拿东西砸你，这就是马上的现世报。所以希望大家要懂得，我们因为人的恶念控制不住自己，所以让我们会觉得这个世界沮丧和失落。所以现代人交朋友一定要谨慎，只可种善因，不可种恶果。我们要交好的朋友，永远会帮助你。我们要交善友、善心的人，我们才能有善报，有善缘，才会有善根呐。